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这个糖醋荷包蛋真的太下饭了。糖醋荷包蛋好吃，重要的是调汁。今天告诉你详细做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鲜鸡蛋，可以根据家里的人数来定量。锅烧热之后，倒入食用油，把食用油烧至微热，鸡蛋打入锅中。打入锅中以后，用铲丝将鸡蛋边缘归拢一下，一边煎至一边归拢，这样煎出来的鸡蛋形状比较圆。底面煎至定型，进行翻面。这个鸡蛋不用煎得太老，煎至两面微黄就可以控油捞出来。现在准备一个小碗进行调汁，倒入2勺的味极鲜，1勺生抽，2勺陈醋，1勺鱼露，2勺番茄酱，1勺白糖，1小勺的淀粉，再倒入1小碗的清水，上下搅拌均匀。亮起锅烧油，倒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料汁倒入锅中，开中火把料汁熬开，向里面放入葱段，可以把料汁搅拌一下，烧至锅中微开的状态，把鸡蛋下入锅中，全部放入锅中煮至1分钟。中间把鸡蛋翻一下面，煮至1分钟，使鸡蛋的两面都能吸收料汁，更加入味。差不多煮至1分钟就可以出锅。把鸡蛋装入盘子里面，这样非常好吃入味的糖醋荷包蛋就做好了。上面再淋上料汁，再撒上辣椒、葱花和白芝麻，这样点缀一下，增加食欲。这样做的荷包蛋好吃又下饭，不管是大人、老人、孩子都特别喜欢这个味道。再配上大米饭，你一定会多吃2碗米饭，酸甜入味，好吃到无法抗拒的美味。这样的做法很简单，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哦，谢谢支持。